美军黑鹰变虾鹰，直升机撞上客机，6、7人全遇难，3大疑问待解。黑鹰直升机，这可是美军的王牌运输机，结果居然在空中撞上了客机。这起事故不仅造成了机上67人全部死亡，包括2名中国人，还让全世界都在问到底怎么回事。今天我们就来三问大鹰，号称全球最先进的黑鹰，怎么成了虾鹰？黑鹰直升机可是大鹰的镇军神器，全天候作战，雷达先进，灵活机动，怎么连一架客机都躲不开？是设备故障、飞行员失误，还是另有隐情？要知道，这可不是黑鹰第一次出事了。过去几年，美军的黑鹰直升机已经摔了10几架，难道真成了黑乌鸦？黑鹰撞的是谁？为什么至今没公布细节？到底是军方操作失误，还是客机飞行员被迫背锅？按理说，客机飞行路线和航班信息都是透明的，黑鹰直升机飞行也受军控指挥，怎么2架飞机就这么撞上了？美军的空域管理到底发生了什么混乱？更离谱的是，事故发生后，美方迟迟不公布客机具体信息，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？事发地点敏感，黑鹰到底在执行什么任务？这起事故发生在美国首都华盛顿里根国家机场，而美军在那边的灰色行动可不少。黑鹰撞客机是例行巡逻还是秘密任务？失误操作还是另有隐情？近年来，美军在各地区的军事行动不断升级，这次黑鹰的意外会不会是某种危险信号？事故发生，美方却三缄其口，越不说越让人怀疑。黑鹰直升机号称最强，却频繁出事。美军口口声声掌控天空，结果管理混乱。这次的黑鹰撞客机究竟是天灾还是人祸？是个案还是更大的危机的冰山一角？咱们等着看美军怎么圆这个漏洞百出的局。